的声音，看世界转动，国际风向。听风的声音，看世界转动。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主持人曾国华。现在所进行的单元是我们和风传媒合作直播的国际风向，将会为各位听众解析最近一个星期最重要的国际新闻事件，让你可以充分的掌握国际动态。而节目当中与我们共同关注的是风传媒的副总编辑严继宇。副总你好。好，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是副总，我们今天从什么新闻开始啊？先从我们的就是台湾，如果很多西洋乐迷啊，如果那个星期一大早醒来哈、啊，会听到一个蛮令人感伤的消息。是，哎，就是美国有一个歌星啊，演员啊，叫做好 Barbie Christina Brown 啊，芭比克里斯蒂娜布朗是啊，那过世年纪22岁。哇、wow, 哎，那大家会觉得哎，这个人物，他好像没有听过。是，哎，不过他的母亲。啊，母亲，我想大概每一个只要是听那个好、啊、西洋流行音乐的人都知道的。啊，他母亲就是惠妮休斯顿哦，大名鼎鼎哦。对，哈哈，连我都有他的专辑啊。对啊，那当年是万人迷啊。是是是。啊，对，那更令人伤心、更令人悲哀的，诶，人家会说，哎，这个 Barbie Chris 那样好。啊 ，Brown， 好，然后他朋友都家人都叫 Chrissy， 他哈、啊、是这么年轻走，是不是白发人送黑发人呢？嗯、那其实他的母亲哈、啊、惠妮休斯顿早在三年之前，嗯、啊、早在三年之前呢，哈、啊、就意外过世。是，哎、嗯欸，那当时也在全球娱乐界，在台湾这边也激起相当大的回响，因为惠妮休斯顿他本身的这个遭遇啦是非常的传奇啦齁。对。然后到了最后齁，这个48岁的时候意外死在这个饭店里面，所以让许多人都相当的扼腕啦，也是觉得很可惜哦。但是他的女儿也是相同的状况吗？对啊，所以这感觉上似乎是好像带有一点那种家族诅咒的意味啊，是哈、哦，就让人分外感叹哈、嗯。因为惠妮休斯顿哈、哦，当年是在2012年2月11号的时候是、哦，那他在加州一家旅馆，他去参加一个活动，加州一个旅馆哈、哦，他说来可怜哈、哦，他是在浴缸里活活淹死的。是，哎，那至于说为什么一个人好好洗个澡会在浴缸里活活淹死，那最主要据说他当时是心脏病发哦，哎，而且他之前有嗑药哦，骨科碱，哎，就那两个因素加起来，那他在洗澡的时候不小心可能就昏过去，是，然后就后来就溺死在那个浴缸之中啊。那我们之所以说是诅咒，是因为哈、哦，他这个女儿。啊，他的宝贝女儿当时还不满20岁，哈、啊，这个女儿哈、啊、，Christina 呢，她也是在浴缸之中被人发现。哇、哦！哎，那今年1月31号的时候，哈、啊，那她的啊，她的那个男友哈、啊，发现说，哎、嗯，她可能洗澡洗半天还没出来，哦、啊，回去进去一看，哦、啊，发现她哦、啊、脸朝下，哦、啊、躺在浴缸之中。不过也有一种说法是说，她的男友好像也有涉嫌，是不是？哎，她男友后来是说，他当时就把女友抱出来，然后当场对她做 CPR 心肺复苏手术，是，然后立刻报警，好，然后那个救护人员来了，那也帮他做 CPR， 那当时是有那个好，是有那个恢复生命迹象，然后紧急送医，好，可是让人很感叹是，好，这个好，惠妮休斯顿这个小宝贝，是，这个宝贝女儿，好，等于说的美国流行音乐界的小公主，嗯哼，好，那接下来她就在医院中待了大概将近半年。半年的时间啊，对，就1月31号，好、嗯，1月31号要出事，然后送医院，啊、嗯，然后一直到7月26号才正式宣布死亡。好，等于说，那其实虽然报道中并没有用这个字眼，好，不过我们推想一下就知道，好、嗯，他最后这6个月，好，几乎就是植物人，是应该插管了啦，哈、哦，对对，但几乎就等于植物人。那他的家族，那他的父亲，他父亲 Barbie Brown 还在，好，那想尽办法找全美国最顶尖的医生来帮他看，是，最后还是宣布就说没有任何的进展，哦，最后是把他送到安宁病房。嗯、是，不过这个 Christina 哈，她本身也是刚您提到嘛哈，她也是一个演员，也是歌手。对，是。不过呢，因为呢，这个让人比较觉得难过的是哈，因为她从小也是在这样的这个家庭长大嘛哈，爸爸妈妈都非常的红。对。然后呢，问题是好像她也是从小就受到妈妈的影响，也在吸毒吗？
对，因为惠灵休斯顿走的时候也才48岁，是啊、哦，那当然他，当然他全盛时期呀、啊，好、哦，全盛时期好、啊，就是说几乎就是从好莱坞哈、哦、到全世界，到美国，到亚洲，到欧洲，好、哦，几乎是全举世披靡啊，哦，那又唱歌又演电影。哎，有点哈，就是事业哈辉煌的不得了，没错。问题他结婚之后，他很快就染上毒瘾，是，然后也有酗酒的问题，好、嗯，那整个人形象开始崩坏，是，整个事业开始走下坡。嗯好、啊，那这 Christina 是他唯一的女儿，啊，等于掌上明珠宝贝女儿，那其实也是蛮可怜的。嗯哼，哦，他从小就生活在镁光灯下，是，啊，但是爸妈，好、啊，他爸爸 Chris 好 Bobby Brown。从很年轻开始就是一个毒虫跟酒鬼，嗯哼，哎，一直到现在，好、哦、还是3不5时就酒后驾车被抓起来。天哪！啊，然后母亲呢也跟着这样子沦落下去啊、嗯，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他从他的童年到青少年，其实都过得相当辛苦。所以他可能也因此染上毒品了哈，因为外传我看那个媒体的报道说，他之前呐、啊、每个礼拜至少会花15万元购买毒品哦，3年累积下来呢，就砸了有2000万的台币。对，其实说起来也可怜，我会觉得啊，这种人是天之骄子，是哦，是人生的胜利组。嗯嗯嗯，哦，对他不仅是他爸爸妈妈哈、哦，他的整个家族哦，整个家族哈、哦、都在哦美国的演艺圈。哎，那照理说，而且她长得又蛮很像，女生也蛮可爱，虽然没有她妈妈漂亮，哎，蛮可爱，但是她要走演艺事业应该是轻而易举的。嗯哼，哦，可是我们也可以看，我们可以从她的遭遇看到说，这样的人家长大的小孩其实是好、哦，其实也是相当辛苦。哦，真是、哦。哎，有钱有名望、嗯、有摄影机追着她，哦、嗯，光是她母亲留下来给她的财产就超过1亿美元。哦，就差不多在35亿、36亿台币。天哪！啊、他就一辈子不工作，好、嗯，他还可以过得舒舒服服。嗯、是、嗯。哦，可是问题，他还是在22岁这一年就断送了自己的生命。哼哼哼，他的父亲现在状况还好吗？他父亲讲的冷血一点，他父亲或许是这唯一的受益者吧。好、哦，因为他跟惠灵休斯顿只有这个宝贝女儿、嗯、是啊，那宝贝女儿走了，好、哦，那剩下的大概台币在30多亿财产，好、嗯哦、财产，那或许他可以分一杯羹吧。不过之前有传说讲说那个 Christina 有跟他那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哥哥在交往嘛，哈、哦哎，甚至有传出来说他们有结婚。那事后让我证实是说，如果有婚姻关系的话，这笔遗产应该是他哥哥的咯。嗯，所以就是、是说他先生哪、啊、应该是这样讲。对，所以是感觉这就是一个啊、哦，一个孤单小女孩，就是她母亲死之后，她第二天她就送进医院哦，就整个人身心受重创是啊、哦，然后她跟她外婆那边，跟她爸爸那边，跟她祖母那边，好、哦，那都有问题，都处不好哦，那关系都很紧张啊、哦，那唯一的这个哈、哦，这个 Nick Golden 这个他口中的那个大哥哥，或许可能就趁虚而入哦。啊，可是问题他们的那个婚姻关系好像也没有得到，嗯、也没有得到法律上的哦，法律上的那个认可。哇，所以没有法律上的这个实质的这个名分就是了。所以真的像那个副总讲的哦，受益人可能就是他的父亲巴贝拉，哎，这令人感叹。是是，结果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两个事实：第一个，真的女怕嫁错郎；对，另外一个就是毒品真的不能碰。对，我看惠灵休斯顿的母女，正好这一对本来应该是天之骄子的母女，最后却好像沦落到这种地步，你看真的真是让人非常非常的感叹。你好，就算是你这个身家财万贯又如何、嗯？你看，只要碰到毒品就完蛋了。对对、没有命花那个钱，真的。对 ，OK， 好啦，这个大概就是。这个是最及时的新闻嘛，哈、嗯，对，今天最及时新闻也提供个资讯给大家做个参考啦，哈，因为这个惠灵休斯顿在我们这个对于音乐这个界里面来讲，哈，真的是占有很大的影响力啦，尤其他的终极保镖一首那个 I Always Love You， 那真的是，对、啊，应该是当季回肠，百听不厌，是是是，真的是这样子，嗯、啊，好，接下来呢，副总。接下来我们来谈，就是那个国际媒体界哈、哦，那个上礼拜有一个算是大地震级的消息。是，这地震哈、哦，大概有几个哈、哦，这震央是在英国。哦，对，就是英国的哈、哦，英国的一个老牌的财经媒体、财经报纸哈，叫、哦、Financial Times， 好、哦，金融时报，好、哦，那全世界最顶尖一等一的哈、哦，可以跟美国华尔街日报相提并论的，是、哦、那个一个老牌的财经媒体，好、嗯哦，它要卖。
哇，啊，那样卖啊。那传出当天卖的消息的时候，哎，大家马上开始打听啊，到底谁来卖？嗯哼，哎，当然每个人第一个想到的啊，就是梅朵啊，嗯哼，哎，就是真正现在全世界最大的媒体帝国新闻集团的，好，那个澳洲媒体大的梅朵，嗯哼，啊，那有人说是德国的一个 Axel Springer 好，一个集团，哦，他跟那个 Financial Times 的母公司培生集团已经谈很久，是，哦，现在势在必得，嗯哼哼，啊，那结果好，二战当天好，谜底揭晓，哦，那就掉，就是一堆人的眼镜啊就掉在地上。我看那个媒体报道非常有趣，他讲说哦，这个逆转的时间非常的短，对不对？对，啊，这杀出的程咬金真的是让这个竞争者都措手不及。对，因为这 Axel Springer 据说已经跟那个培生集团啊，就是金融时报母公司培生集团已经谈了在超过一年。是啊，那最后得手的这家集团呢，好，啊，他是五个礼拜前才进来，而且据说是在当天啊，最后谈判的最后15分钟，是好，啊，就好，啊，他们开出一个好，啊，让培生集团。哦，这是那个《教父》中经典的台词哦， oh. 要让培生集团无法拒绝的提议，因为这个金额实在是太大，只能说要命的一刻。对，这家集团就是日本的哈，日本经济新闻社是，然、okay. 日本经济日本经济新闻社，大家他的标杆报纸哈，旗舰报纸，那就是日本经济新闻。那各位如果没有看过的话，哈，那日本经济新闻社的另外一个产品，你一定碰过，你一定看过。哦，就是日本股市东京股市的日经指数，是哦 ，OK， 哎，对，日经指数就是由这个日本经济新闻社这个集团来负责计算、负责公布、负责整理的。哇，所以这个它在日本的影响力应该也是非常大了哈。哎，其实简单讲，就相当于道琼在美国，哎，相当于道琼在美国的哈，那样的一个实力。就日本经济新闻社呢，哈，就以8.44亿英镑，哈，就是换算成台币的话，大概超过400亿，哈，大概410亿的价钱，哦，那买下这个 Financial Times， 好，买下这个有140多年历史的好金融时报。好了，我们这一方面可以讲说，这个培生集团当然是赚翻了，不过呢，一定要问一下，为什么这么具有影响力的这个报纸，培生集团这个时候要出手呢？培生集团的讲法是说，他们要开始就是重新整顿他们的集团事业，他们要开始全力的主攻，好，把全部的焦点放在教育事业。OK， 哦，教育事业。所以现在其实大家这两天大家又在传说，培生集团他其实手中还有另外一家重要的媒体，好，就英国的《经济学人》杂志。对，这个好，《经济学人》他是不是也在谈卖？目前看起来是有点眉目啊。哇，而且我看那个报纸上面的分析讲说，哦，他的价码比这个 Financial Times 还要高啊。哦，不过问题就是因为 Financial Times 是培生集团等于说是全部拥有啊。是，哦，啊，但是他在《经济学人》的话只占50%的股份。是，哦，OK， 呵呵呵，对，而且比较有意思，就《经济学人》那另外50%是掌握在英国跟欧洲五大家族。好，哦，这五个非常老牌的好企业界、财经界五大家族手中，好，那这五大家族基本上都相当难搞，所以培生集团不是说想卖就能卖，好，所以那个可能还要再看一段时间。好，所以那个 Financial Times 是比较好控制啦。对对，不过话说回来，自己做主说嘛，那个价钱讲定，敲定就卖。不过这个如果把焦点拉回来的话，哎，问一下了。日本为什么要买这个 Financial Times 啊？他到底这个存了什么样的这个主意啊？对，其实那个日经买的很多人都说买贵了啊，就是说如果你只看财报数字来讲的话，他们觉得是买贵，而且觉得日经集团这一次是不是有点冒险。因为日经这一次的价码换算成台币，日币的话大概1600亿日元，是，好，那日经目前整个集团的净资产加加减减，哈，也不过才1000日元出头啊！哇，那他贷款贷很多哎，欸。对啊，就是赌很大，这当然是用财务杠杆，但就是赌很大。是，好，可问题是说，日经集团大概这里就很明显展现出他的企图心，是啊，两大企图心，一个就是 going global， 好，他要全球化，是，好，他不想再当日本的道琼，好，他要当全球的日经。哦，哎，那另外一个就是 going digital， 好，因为。金融时报有个很大的特色，就是说它虽然是纸媒，哦，大家这几年都在唱衰纸媒，是，哦，说报纸已经是黄昏产业，根本没人在看，年轻人根本不知道报纸是什么东西了，哎，但是反正就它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经营网站非常成功，而且更重要的是它能够赚钱。
哦，啊，他的网站能够赚钱，而且是非常赚，以他规模来讲是非常赚钱。我看那个，如果用这个报纸的订户来讲的话，哈，日经如果并上了就是那个 Financial Times 的话，它的份数啊也还普通，但是如果是数位化的这个人数的话，哦，听说是超越纽约时报啊，成为全球第一。对，其实我们可以比较一下这两个媒体的体制哈，就是日经集团它的旗舰报哈，日本经济新闻，日本经济新闻哈，那它也有数位订户，好，可它数位订户不到整体，不到它纸本发行量的六分之一哦，哎，可是要知道 Financial Times 的数位订户是它纸本。好，是它纸本发行量的两倍有余，是，哎，就是几乎是好一比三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比例，好，所以反正它经营数位，好，经营数位好，非常非常的成功，好，这很显然日经是很对这一块非常非常有兴趣，是，不过呢，这个。副总，我这个看这个媒体分析来讲啦，这个除了这个您刚刚提到的全球化跟这个数位化之外啊，很多人都在讲说这个日本的这个媒体环境好像也没有这么自由哈，他们是希望日本是不是政府是希望透过这样的合并并购哈，可以在这个国际上有更多的发言权。哎，这个对日本经对日本政府而言，他们当然是乐观其成啊，哦，尤其日经，其实它跟日本的那种传统大报《朝日读卖新闻》《每日产经》一样，好，哦，他们基本上是非常保守，是，哦，就是跟日本、跟政府、跟日本产业界是走得非常的密集，哦，所以对他们来说，哈，哦，这样一个国内首屈一指的媒体业走出去，哦，对整个国家而言，哈，哦，就政府的层面考量而言，当然是非常的正面。哎，反正好，不过从英国呢那边来看，Financial Times或许也可以借用这样的机会，更加深入哈，更加深入来耕耘亚洲，好，耕耘亚洲市场。是，不过很多人担心它会被质变啊，会不会变成就是日本的传声筒？有可能吗？哎，对，因为日本，我刚才讲过，日本的主流媒体哈，那传统上比较保守啊，那日经新闻其实尤其是如此哦，哎，因为它跟日本的那个产业界、跟日本经团联关系太好。嗯哼，哦，好到据说，好，哦，就日本有大企业，如果有重大策略改变、有重大的并购计划等等，他可以提前大概4个礼拜拿到资料。哇，这么厉害！对，就是他跟那些老板，但可能就是一通电话打过去就可以要到东西。啊，可问题是，当企业界有麻烦发生、有问题发生、有弊病，甚至有丑闻爆发的时候。哦，那日经新闻基本上它就可能就是变得比较温顺，甚至变得配合度很高。哇，就是它是一份基本上比较没有那种批判性、没有那种调查性的那种媒体。那这跟那个金融时报就很不一样。金融时报就有一种那种六亲不认、高高在上的那种味道。听说金融时报刚好就是这个专门批评这个日本财经政策的报纸啊。哎，对，就是这个火力很强。对，最著名的案例就2011年。是啊，2011年的时候，日本一个光学大厂 奥林帕斯，好，哦，大家很多人，台湾很多人都用它的数位相机，是没错。奥林帕斯哈，哦，爆发严重的财务丑闻，嗯，哼，啊，那这个丑闻谁踢爆的？就是大西洋彼岸的哈，哦，金融时报哦，哎，但当时因为日本的媒体，包含日经新闻在内，基本上都低调处理，是，哎，这样，好像最近日本的另一家大企业东芝，好，哦，Toshiba。好，哦，东芝也爆发非常严重的作假账，好，哦，作假账丑闻，是，好，哦，那日经好，哦，基本上它也是呢，好，哦，在一般处也是用一般的处理方式，并没有这样子去发掘、去调查、去这样铺天盖地的做一套调查的东西出来，也没有。所以日经基本上就是一个比较偏这个政府这个立场的报纸，对，就对政府对企业界非常比较友相对而言比较友善的，好，所以一般所以很多分析家也会担心说啊，那 Financial Times 是不是还可以维持它的好，维持它的那个140多年来办报的立场，我觉得它有一个非常非常有名的格言，就是 Without fears and without favor， 就是无所畏惧也无所偏袒。嗯哼，这也是很多人会担心Financial Times是不是能够维持下去。是，这也是那个他们的中文网总编辑哦，对媒体说的话了哦。不过呢，看到这个日本这个经济大臣啊，在接受记者访问的时候就讲说，日经收购这个 Financial Times 的这个提问时间啊，就
就表示了啊，就是说，哎，对于安倍经济学的报道，就能以正确的角度进行正确的评价了。这太明显了吧？对，不过我们乐观而言，相信会认为说，《金融时报》的编辑室应该是有足够的抗压性啊。是是是，因为140多年金字招牌，我想应该他们应该也会非常非常爱惜。不过这个合并已经成为这个全球这个 global 刚刚这个全球化的下面的一个这个企业进行生存战的一个步骤了哈，战略了哈，未来应该还会有更多的企业进行合并了，我们但是我们在这个新闻的立场还是希望刚刚提到的无所畏惧无所偏袒嘛，对不对？对对 OK 啊，说后续那就有待观察了，看看呢 Financial Times 啊变成这个被日经合并之后，应该并购之后啊，未来它会怎么样啊？用什么角度来报道日本？我们大概就可以窥探一二了、哦。好，今天就非常感谢副总啊，为我们这个提供的这个几个讯息哦，谢谢副总喽。好，好，谢谢。